大家好，今天分享怎么套种秋豌豆。套种就是前一茬植物还没收获的时候，第二茬植物就套着种下去了。我的西红柿还在旺盛的结果中，现在需要种豌豆了。西红柿下面的老叶子也都剪掉了。在西红柿的间隔中种上豌豆，不会有遮挡。等豌豆苗长高了，西红柿也可以拔掉了。这样利用空间和时间，能让秋菜提早种下，也能让上一茬的蔬菜继续生长。为什么在西红柿地里种豌豆呢？因为西红柿和豌豆不是同一棵树，可以轮作，而且它们都是爬藤植物，豌豆可以继续用西红柿的架子。天气暖和，豌豆不用育苗，直接种地里，所以种植坑的土要有营养又保湿。我用买的营养土加鸡粪和 peat moss 混合，作为豌豆的育苗土，把混合好的土填满种植坑，浇透水。豌豆种子提前泡水一天，一个坑里种两个。种完再浇一次水，以后每天浇水，保持土湿润。第5天已经出苗了，第10天豌豆苗已经长出好几片叶子。我的西红柿还在结果中。它们互相不影响。等豌豆苗长大了，就把西红柿秧拔掉。还记得吗？我还扦插了西红柿呢。今年冬天还有西红柿吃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见。